疯狂动物园，你行你就来。佛罗里达的沼泽小狗随处可见，看这个大家伙，简直就是史前巨兽。不过它们的性格还是非常友好的。快看，我发现了啥？一条大电鳗，好像它有点死了。Oh my god！ 我被电了一下，一觉醒来，居然来到了水中央。好在没有大碍，我还是赶紧去寻找其他生物。树上有只绿鬣蜥，一身亮绿色，简直就是爬虫爱好者的最爱。把它打包带走，刚好作为今天的路费。哈喽，蜘蛛先生，一只红眼树蛙，一只中美洲带状壁虎，一只剧毒的流浪蜘蛛。这些红眼树蛙正在我的手上谈恋爱，为了它们的安全，我打算全部将它们带回家照料。